啊，可以做两把钓竿，我做了一到时个，候就铺高高。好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真的，我被小雨的大义魔女用到了，她让我大义。我需要两根木棍，8.6的反击。对，打树叶有机会掉木棍。我都还没有绝杀啊！欸，我觉得可以，真的可以，就是提早一点到中间，然后你把下面整个都铺好，这样子凋零怪应该就看不到你。在下面吗？对不对？对，就是你的脚下都铺好，因为凋零怪是在那个木桶的上方啊。嗯。那它会看在木桶下，在木桶下面生存就对了。木桶下生存没有木桶下不行，要在上面你就垫高，然后铺下面，因为我们。限地啊，限地在87，就在木桶那里。你们物资垫脚石够多，我觉得就可以搬家喽。东西赶快收一收，水桶可以把岩浆水都捞走。因为大概在5分钟就限高限地了。一个铁矿。对啊，你要想限高限地，他们就也都会往你们那边挤过来哦。你们不提早哦，那个左边，隐约他们过来了，米菲也过来了。他们先打沙子，他们可能想要 TNT。反正你还没有盾牌，小心这感觉比较难掉。哎、欸，哦呦呦，哇！这个侧走，哇，他还想跑，结果直接被掉下去，哇！而且越他跑越远，掉越远。那个真的、啊，哎、欸，箱子东西先赶快先拿一拿。我觉得不要贪，赶快先走了。嗯，你把等下看看谁拿，这边你拿，这边你拿。好 ，OK。然后水桶啊那些全拿了，能拿都拿。繁星还有要什么？你们还没有盾牌？哦，有。我这边有铁，没放而已。等下可以烧。没有放而已，等下。OK。这边要不要先过去那个沙漠岛，然后你就直接垫高。然后再放水流，让繁星流。你垫脚石够多吗？可以。繁星的土也对，可以挖一挖。哎呦，没有，他既隐形哦，但是没事，因为你直接垫高了。我会看着他既。I can see you 。天眼兵不要小看哦，哎呦，水流放了，你先收一下水流，先收一下水流，哈基会游，怕哈基游，哈基到水的那里了，哈基在往上游，哈基就下来了，在你几乎面前，反正要小心哦，他在土的另一边，看你要不要斜的垫高过去。还是怎样，我也不知道、欸。看不到你斜的过来，我帮你。这位先往中间吧，啊，杰瑞，电往我这，然后到水楼下就好了。哦、好，放水， okay、可以。好、啊，你这边到，好，够了，可以了。有有。收水，等，繁星上去就收。等一下，再等一下好了，看哈基会不会有。收了。然后他没有要有。OK。那你再看他也看。哪里呀、啊？帮你们看哦。哦，好，看到了。对，可以到128格啊，我们刚刚是128。128，这里也可以，我觉得绝杀到，反正他们都还没垫高，哎，赶快先把底下铺大一点，底下铺大一点。好，杰瑞来，底下不放，避免被看到，靠中间一点，避免被看到。好，没事，没被看。哇，凋零怪终于出场啦！好黑哦，哇，哪里？让他打扁，没事，我们这方法很 OK。想要关掉一点粒子，雪，我们先关闭雪，免得太花俏。
好黑哦。杰克他们垫高喽，杰克他们垫高喽，你们要小心杰克他们那里哦。他盖得更高，他盖更高，他可能有那个弓哦，他放水啊，他一样。你们看要不要更高？哦，射！哇，他可是他有水了，要小心哦。杰克看我，杰克看我要跟我讲哦。哎、欸，你们后面，你们后面，哈基他们走你们的路了。他隐形，他两个都隐形，对，直接射，直的，对，碎，漂亮，碎，漂亮，有见识，可以看到了。有，还好看到。你们后面杰克他们也来了。对，云我帮你们看，云月还没，哇，繁星，不是这太黑了，真的好好花哦。那个，杰瑞来了，后面，有汉娜斧头，你应该可以看到。武器，你用砍的，直接砍的、啊，直接打，不要打。哎，等，回，继续。就走。继续，哎呦，要下去了。所以就说东西要先做，你要不要直接先垫高，直的垫高走算了。会有吊杆，对，会有吊杆。他们小心哦，反正先高先低还没，你可以先叠。对，举证，完全没。啊，哎呦，你没方块吗？没了。那这样子是肉吧？对，这样子是肉吧。有水吗？你可以逃吗？有。那你直接先水，赶快逃吧。哦，哎、欸，你居然玩那么溜？没有。没有，万一死了你，万一死也是没了。剩铁矿了。他们如果过来你这里，你就基本上守不住了，就看水流逃命到别边还是怎样。你有、至少你有钓竿箭矢吧？哎、欸，那个团团又再铺一点哦，你可以用，至少可以箭矢看他。箭矢也没了哇！啊，你没有做钓竿啊？像他，至少你钓竿有吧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对，钓竿没有。对，我少刚都少做、啊。你刚做没做？来不及，刚收完之后就还没做，我刚才在挖石乱石。在确保那个那你这边其实不能干嘛？显示色。哇！杰克过去把他们都炸了。杰克应该是天梯，刚刚没看到。杰克把他们都炸了。那对。啊！你有没有把自己放水？没有水。有。哇！啊、几顿来不及。嗯，有那个空岛，大家都太紧张了。有那个物资要早点收，可惜啊，就是物资偏少。QQ， 上去吧。啊，他去等一下啊，不能炸，忘记了。不听人讲话、啊。哇。我有 Q， 你到底想干嘛、啊？我忘记不能炸，他想睡不能炸。对，前面炸他来找我们睡觉，我看着就觉得不舒服，直接把你打下去了、啊，气死了、啊。你以为我这么随便的人吗？你看，你不跟我睡觉，被小雨打下去了。公傻、啊，我被8.6魔咒给蛊惑了。哎、欸，不是，你知道你那里过来，我们什么武器都没有吗？我就只有那个猎鹰。我就想说，你们什么都没有，我应该直接跳过去就没事，然后就砰。慢下去了，你看，慢慢往前就没事了。再不跟我睡觉啊！再不跟你睡觉，哇！你会被靠背哦，你小心一点哦。也不会啊。哎、欸，我是真的忘记了，一转头就忘记了。我以为说，哎、欸，看到他就要隐形过来，我就说 I can see you。对啊，中间在跟团团交涉，这也没关系，石头射一定可以射到他们。笑死！还想你忘记听我？我刚刚怎么没拿到拿到地狱疙瘩啊？我也想酿隐形药水，就是酿不动。他那个不是都有啊？自己挖在里面、啊。红色的那个，是地狱的那个。哦，那个、啊、就底下那个、哦。那地狱那下面是地狱疙瘩块啊，那个打掉就有地狱疙瘩。87要分解的。然后杰克刚刚说87了，对我忘记第二天我一起跳下去啊，他炸的第一次还有炸到，就至少炸到，有啊，那91 OK 啊，因为我们也只剩一个人了，对啊。哎、欸，你们刚刚在互相战斗的时候，然后我们这边还在，哎、欸，我觉得这个应该要这样做。我们和平的在生存，对啊。哎、欸，这个铁要不要合一下什么东西？
哎、欸欸，我挖到铁，要不要烧一下？然后对啊，然后想说往中间，然后炸弹就下来了。小心，那我们接下来要低头一点的，要小心队友。好刚刚那队，我想说我就要打波波了，被你逃过一劫了，可恶！逃过一劫，直接打起来。努比杰克就只能靠你们了。好的，没问题，直接打爆他。杰克只能靠你了，杰克只能靠你了，你太棒了。然后再跟酱油说一下，没有爆炸床，没有爆炸床。我记得了，我不要乱找别人睡觉。我刚刚只是突然忘记了，突然来找我睡觉，酱油。你看到人就想睡觉，我要闭嘴，一个。一把刘海再留长一点，短刘海很可爱啊，怎样？是很可爱啦，是很可爱啦。欸、你把衣服换掉啦，讲、欸、多久了啦？什么、啊？哎、欸，我现在有比东西耶、欸。哦、啊，我是说衣服，不是你的头的东西。他其实酱油不是有原本有新的衣服吗？那套比较好看啊。有啊，你说女生的套吗？可啊，因为酱油现在这个人设是男生，不是吗？我记得。对啊，是没有性别的人，就是瓶酱油、嗯。对啊。耶、yeah! 哦！所以你头上顶的是酱油哦。他顶酱油，酱、啊、油罐啊！想说你到底顶什么东西？看巧克力酱之类的吧。巧克力酱。哦，你们俩都要挖土哦。嗯、啊，我想没有啊，不然我没事做啊。好，不是啊。我要做卵石制造机啊 ！OK， 等一下，刚刚有个木头盖不会掉下去了吧？不是吧？好浪费啦！总感觉好像剪树叶比较快哈。可是就是前期会缺啊，会有机会没树苗。对啊，对，会没树苗，所以很危险。喂呀、啊！我们有一个应该抢不到了，两、欸啊、个都抢不到，我们俩都抢不到了。耶、yeah! ！那就选一对杀吧。好，我们要去哪一边？来来来，小、哦，你有哪一个？要小雨、杰瑞。小雨那边看起来挺可口的。嗯。哎呦，两个妹子吗？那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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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我最喜欢妹子了啊！我不是。那我等一下都做剑吗？还做斧头啊？就剑啊，剑比较快。他们现在一定没有盾啊。做剑吗？好啊好啊，那我做剑喽。好。啊，那我先堆。哦，我直接做木剑了啦，我们直接怼了。来，小雨那队吗？对啊，小雨那队在那边、啊。好，我堆错边吗？导游拿一下，继续。导游你也太慢了吧！导游先捡剑，导游先捡剑，导游加。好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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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他们回来了，嘿、hey ！等一下，两个都要去小雨那边，太好笑了吧？走，我们走，冲啊！哎、欸！我的天哪！等一下啦，这好笑了吧，酱油？你可以假装没看到吗？你可以假装没看到吗？不好意思，我看了一清二楚，我带的换那队，换那队。好，走。啊，杰瑞跑到我们家。哎、欸，好难过、哦。哎、欸，你有没有金苹果啊？我没有。好，那没了。走吧。Go Go Power Ranger， 我们直接死翘翘，嘿。哦，这场很快哦。哎、欸，可是我们也蛮厉害，我们两户人家几乎都要灭，全都牵起来了。这个大圈圈，对啊，都牵起来了，大迁徙。啊，有人，我看到影片。
音乐啊，这边就一格，而且这个雪地又有雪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保护色。我等一下去笑音乐，你还敢笑人啊？他跟我一样啊！哎呦哎呦，好啊，干嘛那么聪明？不要看到嘛。哦，这个巧克力刚刚很坏，故意留一格。哎呀，结束了！哦，我的天哪！哇，怎么一个乱战都一次三队啊？我是不要跟你讲，没办法、啊，物资都被抢光了啊！超过分，我打一打，我想说飞、欸，我看那个小雨逃超远，我跑超远啊！我想说，我不行，这太混乱，我先走了。我路上来小雨，好不好？我追着小雨，然后你追着我，傻眼。大风，大风，大风吹，然后他们都在走到边，你想说，我没事，然后走回去别人家。对啊，我以为杰瑞死掉，结果他还没死。对啊，杰瑞没死，他是主菜啊，那个第二名。总裁，你说说看、啊。我死掉之后才发现，员工打我们是两队啊，没有啊，你们把我们物资抢光了啊，可以啊，谁知道你们自己过来？对啊，所以不小心哦。对，我们想啃妹子的肉。闹个一下，结果没想到直接他们加一个人，我好生气哦啊！就对抢走了这个，让大家可以尽量浓好不好？炼金术师挖石头、鹅卵石有机会有铁跟黄金各十把哦哟，哦哦可以多浓一下啊！还有大风吹，可是大风吹比较好。最后缩圈快一点哦，最后缩个三分钟就好了。啊，叫我们浓就缩那么快，十分钟可以浓啊！哦好，十分钟，三分钟用完，三分钟，对，三分钟就缩完，限高限地。好，好，好，行啊，分。哎、欸，好气！哎、欸，要小心同队伤害哦。好，酱油要小心哦。没有床哦，我是掉下去的那个。没有床哦，酱油。没有床哦，没有床，床被爆炸。没有床，没有床，我要跟你睡哦。我已经记住了。好，考试，请问这场特别在哪里？考试一下。哦，炼金术师哦，没有在问酱油，在问酱油。我知道，你不懂，现在流行考试作弊。好，阿你母汤哦，阿你盆汤。你要下去还是我们下去？我们呢？我们一起不要下去。哎，我们一起不要下去，好。哎啊！我们六个人组队啊，他们不会知道，他们不会知道，他们不会知道，不会发现，不会发现，对，不好吧？他们不会发现的，那才不开始，他们没有发现，没有，这样才会混乱。哎，我看到哈记了，这样哪里？在那边走了 go 哇，那两队都没有，对，那两队都没发现。那我们那个合作啊，合作一下，哎、欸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啊。哎、欸，包包哦，你这样子挖，好，对啊，对啊，我先去那个啊。那个岛，因为我在、那個，来，宝宝后面，宝宝后面。
不要这边乱。我刚认真的回头，想说，太快了。等一下，大家要这样子。卢米，卢米接过一下。哎、欸，你也出错牌了，傻眼。你们浪费。卢米，卢米，我不知道。哎呦，你不要撒娇，我会受不了。你受不了。对，我们这边是谁啊？木头，另外一边是。木啊、你要木头吗？我这边是谁啊？拿给你，给你。我这边都有木头啊，全部给你啊。那边是杰克啦。哎、欸，对啊，哎，师傅现在很混乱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好合体哦。欸、他们都没发现哎、欸，我到现在没发现。正常吧？应该不会去看、啊，不会刻意去看啊。对啊，我在玩的时候都不看 DC 的、欸。哎、欸，你注意啊，你注意哦，宝宝注意哦，自己人自己人自己人，注意注意啊，宝宝小心啊，真是坏啊！哎，要打自己人啊！哎、欸，等一下我们同队啊，内战哦。哎、欸，我们物资又都被抢光了啦！你要什么？你缺什么？我们缺沙岛的东西啦！哦，波波完了，波波完了 ，PD 电子音，波波电子音，哇哇，波波，一二三，哇，你超电，你超电，你超电。电音宝宝，快水冲哥，快水冲哥！我可以叠过去吗？叠要叠就叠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要正常。好，好像刚刚那个好有做了 TNT 电子。好，所以没有人要叠吗？我们是对的。叠什么？都被抢光了、啊。都被抢了吗？都被抢了、啊。你飞是给你，中介也没了吗？啊给我什么？你缺中间我没吸到、啊、你吗？对，泥土你有没有吸到？我吸到啦！我吸到啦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我打，你塞奶对我没用哦，我只对小哥哥才对我有用啊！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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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正太对我才有用啊！小雨又拿走了，那小雨嘞？快快快！你加油，你加油！还没，还没。他怎么下去啊？不用怕，他没方块了。我是不是太高了？就跳下去，跳下去，跳下去。跳下去就好了。对啊，跳下去就好了。然后你就直接扑到中间那边就可以了。好。那你们尿造的东西？哎、欸，中间有人？哎、欸，那是人吗？我们有中间有人，中间有人。哦，你们呢？那你们呢？我们唯一能拿的。这个要挖一个，你要这个吗？没树，我有树苗，我树苗。哎、欸，你怎么了？这个要挖一个。好的，回来小心啊、喔！物资在里面，物资在里面。没有，我再回来了。箱子东西很难哈。哎、啊欸，啊，我把东西丢进去箱子里。你有骨块了吗？好，块。到我这，到我这。什么东西？你看，我一直在放铁块进去收。你有需要玻璃吗？他不是线，抱歉抱歉抱歉，动之大字。你没有盾了吗？我帮你做、哦。好。没盾没盾。好。那我做六个哦。没木头。好，谢谢。好。哎、欸，有没有木那个树苗啊？哇，神木哎、欸！树苗，嗯。你可以做剪刀了哎、欸，好羡慕哦。哇，对面好高！有有有，我有了，我有了，我有了。你有了几个月？好、哦，三个月，脂肪宝宝，他叫脂肪宝宝。哦，才三个月哦。取名了呢。三个。啊，先你的意思是，我叫双胞胎哦。双胞胎？哦、不止吧？双子是不是？对，双子。脂肪儿子哦，对啊，双子座。双子啊，还哎、欸，生出来是狮子座、哦。你要烧那个对不对？你要烧那个，我帮你丢。哪个？你要很烧啊？为什么我们是隔空的？等一下，隔空？对啊，
是有显示 bug 吗？为什么我看到它下面是什么鬼啊？嗯，哦、对啊，它是隔空，它在空中啊，它不会掉下去、哦。我以为是我的问题，我想说奇怪，没有是你的问题，是你的问题啊。你的問題啊嗯、我就在这里拼命帮你们挖，结果你们居然说是我的问题。哎呦，怎么了？你吓到我，一颗球在你面前啊，不是一颗球，我画面只有一坨红红的，好吗？哦，我想说怎么了，吓死人！哎、欸，快要收圈了，快要收圈了，各位。另外还很久，不要乱骗。完蛋了，那等一下会被杀死我。对，我第一个杀你，我会第一个先杀你。绕过去，看到哈基先转弯去杀你。啊，对不起。来来，我刷三你票。怎么了？票？没有在挖土啦。干嘛啦？你一直那么耐。没伤害到你啦，那没伤害。我挖你脚下的土，你说同队伤害干嘛？杰克凶爸爸，没有啊，我凶在哪？你的好凶，把工作他有 A 吧？有没有？哦，合理哦，那不是凶爸爸，那叫干爸爸。阿基，我搞的无性水源啊！哎、欸，怎么没？好好好，无性水源，无性水源，所以有性的。你是说姓吴的那个吴吗？吴先生那个吴，吴姓水源，请问是吴先生吗？那你要喂，那你要喂，靠腰，哎、欸，你还要我们骨粉？哇，啊，错在你们是不是？还有，等一下，你有的是没水了。箱子有那个，箱子有骨粉。阿基，错在哇，我有清水性呢、欸，清水性要游很快。啊，我们的唯一的水哦！你们要不要来我们这边喝个水啊？饮水思源，我们要假装打架一下，我假装打架一下，然后、啊、就直接把你打爆了吗？对，我也觉得他等一下，等一下、哦，我觉得怪怪。你说 DC 怪怪的，我也觉得。他又开始，你又开始，我开始起来了。好啊，现在都这样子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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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当杰克合理啊，你当杰克塑胶的，都干一样啊。他是一句大人吗？啊？一句大人啊？大人？要炸人？没有啊，我要去炸虾子。你知道他对虾过敏吗？对啊，我也对虾过敏。对呀，在我下面。你知道他是哈基吗？波波，你要不要这个？啊，他掉下去！哎，那是哈基秀。波波，你走过去那边。你干嘛？你在我下面。左边一点。不是，你在下。对，前面一点，在悬崖那边。对，吸到了。啊，你站在那里不要动哦，因为我要丢石头下去，不是石头，木头。不要动哦，不要动。哎，真的快时间快到了，真的要收了。哎，有没有两个铁就好，熔炉吧，看一下。里面有，里面很多铁。好的，好的。我跟你说，我一堆。你非你强迫啊！真的，我很想把它一次全部挖完哎。哦，这是金龙北七，给你。那我做力量药水好了。好。等下不要先打我。等下喝了再上，喝了再上。我帮大家挖建材哈，你飞你那个盾牌啊？没有，我身上有一组多的是。好啊。哦，来喽，凋零王。可怕。我们该走了，我们该走了。阿里嘎多。有没有多的金？并且速度很快哦，三分钟哦，很快。铁我都拿走了，哎，变了，铁我都拿走了。好了，好走了，工作台记得带走啊。工作好像有一个，
阿静，你东西都拿了。做钓竿。你有没有做钓竿啊？你们没拿？啊，这个都没拿。工作台不见了，等一下，你有那个吗？被吃掉了，对不对？你有那个吗？那个剑。没有，是不是？可以帮我把那个拔掉啊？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我放出来，放出来，放出来，快快快快快！咦、欸？没有剑士就是啊。你要拿什么？你们素描也太多了吧？你是做了什么事？什么素描？没有啊，你自己看他们家素描一堆。我们神木啦，我们神木。哦，他们家是千年的。我没有见你有千年的。